首先我想说，蓬佩奥先生，别再跟我们谈什么信誉、真相和责任了，你说的不累，我们听的都累了。说到信誉，美国这几年打着美国优先的旗号，在国际上一再背弃自身的国际承诺和国际义务，毁约、退群、成瘾，已经成为最大的麻烦制造者。说到真相，我倒想问一问蓬佩奥先生，美国政府能否就德特里克堡、生物基地、电子烟疾病、美国遍布全球的生物实验室等问题说出真相，给美国人民也给国际社会一个交代。